1、2、3、4，我将心刻你名里，真深花小天，你敢知我一生不敢放袂记。我像人海的故里，悲伤来喘气，时间若倒转去，不敢讲分离。雨水若停落，也袂当飞上天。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大家好。今仔日要介绍大家这首歌，小滚滚，搁热扑扑的，真正的吗？当然啦，来，这是2025年，不就今年吗？现在才1月，对，而且1月16号就才首播的新歌，有够新哦！这3、2天的代志呢，对不对？原唱是龙千玉和柯俊杰。那这首歌呢，作词作曲，一直是岳云老师口中说的好棒棒的石国人老师。来，我们来看一下歌谱。这首歌升西大调，就是你在钢琴上找到升西的那个音在哪里？比 C 增一个 key 的这个音，就是这里。钢琴上有一堆黑键，一堆白键那我们注意看白键的如果有白键呢，黑键我们看3颗黑键的。空一格往右左边看呢，空一格，再过去有2个黑键那最左边的这个黑键呢，最左边这个黑键它就是介于这个位置，这就介于 C 和 D 的中间，所以它叫升 C。那今天这首歌呢，升 C 不就是这个位置吗？对你找到我上面偷假波写的 1.5 就是升 C 升 C 的这个音弹下去要唱什么来回台看一下，这个是升 C 大调，所以你找到那个音弹下去要唱哆唱哆，同时旁边写的4拍子就是一个小节有4拍，来我们看挂符4第4小节 re 2个 re 脚底下有一条线是什么？半拍，所以这2个合起来1拍过来 re 没有线，那就是1拍，1拍2拍加过2条线，3拍4拍，果然一个小节有4拍，4分音符当做1拍，4分音符长什么样？来，岳云老师在此郑重给大家介绍，请往右边看，这个黑色的豆豆呢，一个黑色豆豆上面还有一个直直的旗杆，这个叫做4分音符等于68。这什么意思？就是1分钟我们要唱68拍，所以1等于升西4分这个40拍子这个1分钟要68拍，这一堆数字在告诉我们什么？这一堆符号数字在告诉我们，我们要唱多高，升西这个音要唱多，我们要唱多快，1分钟要唱68拍。OK， 回到我们歌词的这个歌的这个主体来，我们给大家介绍主歌这个主歌，我将心刻你的名，这首歌是男女合唱。第一个来开口唱的是女生，我将心刻你的名，嗦嗦嗦嗦嗦啦嗦咪嗦二，嗦嗦嗦嗦嗦啦嗦咪嗦二，我将心刻你的名，名有一个滑音咪嗦，嗦嗦嗦啦嗦啦嗦咪咪嗦。我将心刻你有2个音，嗦啦，我用这个弯弯的线把它连起来嘛。我将心刻你你名里，我将心刻你名里，我将心刻你的名里，我将心刻你名里二，啦啦哆哆啦嗦，啦啦哆哆啦嗦，情深花小体，情深这两个字呢这个上面是啦啦哆，我用一个红色框框起来，同时呢后面这个啦哆丁头过去的弯弯的线把它连起来，就表示什么？情只有一个字一个音，亲一个字有2个音，啦
啦啦哆哆啦嗦，情深会小体，情深会小体，所以亲有两个音，而且亲空语口啊怎么样？哎，它是一个闭口音。你唱个这字唱完，这个字情亲，来大家读读看，情亲情亲亲要嘴巴要闭起来啊，情亲会的头顶上呢，会是哆，它的头顶上有一只锯齿状的毛毛虫是什么？要唱转音的意思。情亲会哆来哆哆来哆，要唱转音呢。情亲会小啼，情亲会小啼，啼拉嗦拉嗦从头。我将心刻你名里儿，情深会小啼，嗦哆来咪哦。个人粤语老师个人觉得这个地方最难唱，0512，这是一个四连音，下面画了2条线，有4个音，所以这是一拍的四连音。第一个音不唱，嗦哆来，再来一次，嗦哆来咪。咪瑞咪咪嗦嗦咪瑞瑞2、3、4，来再唱一次这个四连音，第一个音不唱哦，嗦哆瑞咪咪瑞咪咪嗦嗦咪瑞瑞2、3、4，你敢说我一生不敢放袂记？再一次来，1、2、3，你敢说我一生不敢放袂记？哎，再给大家说明一下，你敢说我到这里没有问题，一生是后半拍，你敢说我一生不敢啊？哎，敢也是一个切分音，我用红色的框框把它框起来。同学问我，老师切分音是哪一个切啊？哎呀，切8段的切了哈，我不想跟你好了，我们要跟你切8段，有没有啊？哎，你去加米呢？头家豆干海大切一半啊，就是那个切啊，切切看的切来。你敢知我一生不敢啊放袂会记啊？不敢啊，后面还有一个音。你敢知我一生不敢放袂会记？袂还要延长半拍 re， 然后才记是后半拍哦，但是 re。你敢知我一生不敢放袂记2、3、4，哎，这个到这里呢都是女生唱的，是谁？哦，龙泉玉唱。接下来换柯俊杰了，来，刚刚唱到哪里？唱到 re， 好，来 re re mi fa so， 哎。再来，柯俊杰要收了，收啦收 re mi re mi re。只有1/4拍，咪3/4拍，所以什么前短后长来，嗦啦嗦瑞咪2，哎，后面还有一拍，嗦啦嗦瑞咪2，我像恁海的故里，咦，这里要唱一拍又半拍又一半啊，叫一拍又3/4拍，这个二呢，这个 re 只有1/4拍哦，所以是短短的，对不对啊？所以请li 2来再来一次来，嗦啦嗦 re mi 2，我像恁海的故里2，啦啦哆哆 re 哆啦啦。啦啦哆哆咪哆啦啦，哎呀，对不起哈，因为我是女生啊，那这个地方呢是男生的 key 啊，我唱就有点吃力的，对不对？哎，请容许我呢降8度来唱好不好？我像恁海的故里儿，必上来传开，必上哎，胸有2个音，用连结线连起来，有没有？哦，这个是怎么？哎，路上有连接车，那我们唱歌有什么连接线？把这2个音连起来，就是叫你哎，这2个音要唱这个凶这个字啦啊，必凶必凶来串有2个音 re do， 可是后面还拖长半拍啦，你必凶来串开。
喘，它的尾音什么？你就喘开啊，这样就对了，把拉长尾音，这样就不会抢拍。闭上来喘开，啦啦嗦哆哆啦，时间啊都转去，头前者你敢知啊？嗦哆你敢知我？有没有？这个也是一样，四连音，可是第一个音不唱，啦啦嗦哆哆啦。拉萨嗦哆哆啦，再来一次，拉拉嗦哆哆啦，这个四连音呢，第一个音不唱，大家一定要练好不然呢，你就会抢拍或拉拍。来，再来一次，来停，拉拉嗦哆哆啦，时间哪都转去，再一次，时间哪都转去，哆来哆哆哆啦啦嗦二三四。哆瑞哆瑞哆哆啦啦嗦二三四，加讲分离，再一次，加讲，加讲分离，二三四，加空音口啊，加哆瑞半拍，两个音半拍。后面是什么？哆瑞哆哆啦啦嗦，加讲分离，但是这个分呢，哆啦啦后面这个啦还有一个转音滑音哆在那里？哆瑞哆哆啦哆啦嗦，哆瑞哆哆啦哆啦嗦，所以这个啦呢要加进，我们唱分的时候要把这个哆带进来，加讲分离，讲分离。要把这两个哆啦唱出来啊，加讲分离，好，来，唱到这边呢，男生也唱完了，接下来要合唱，来，我唱林海的歌里，我们来唱，说，不过我在这里我要特别的再一次跟男同学们道歉哦，因为我唱不上去，所以这里我唱的是什么？我唱的是低八度好来，我按头前唱哦，我将心刻你名，你名里，嗦嗦嗦嗦嗦啦嗦嗦嗦啦嗦咪嗦，我将心刻你名里二。我低一点点好了，我将心刻你名里二。情深花小天，你敢知我一生不敢放袂记？我像你讲，我像恁海的故里，悲伤来喘开，时间哪都转去，敢讲分离。同学听我唱好像很轻松拍摄老师也是有练过的呢。你看这首歌1月16才首播今天才1月17呢。我昨天听了首播之后，马上把歌谱打出来，所以我也没有很熟不过我现在在这里教唱，多唱谱就熟了。老师你讲下，多唱谱就熟，对啊，你不熟的那一句，你发现唱的不熟，或者唱的怪怪的，或者唱错的那一句，去把歌谱唱一唱，再回来唱歌词就会熟，真的哦。我骗你要创啥啦？真的啦，唔相信我自己去试看卖真正唱谱绝对是最正确的唱歌的方法你这句呢，我唱奇怪，我唱起来那跟那龙泉音无相共那你去把歌谱唱一唱唱一唱回来再来唱歌词那就会对了所以听我唱好像疙疙瘩瘩，为什么？因为我也跟你一样也没很熟，我才又打谱又唱歌才唱一天不好意啦这老师的就考不是，既然要给大家教，就是爱唱我先来咱搁唱一届，我就会搁开始个来。我将心刻你名里二，情深花小天，你敢知我一生不敢放袂记？我像恁海的故里，悲伤来喘开，时间哪都转去，敢讲分离。
好，接下去。嗦咪瑞瑞咪拉嗦，再一次嗦咪瑞瑞咪拉嗦，嗦咪瑞瑞咪拉嗦。来，这一句开始就是合唱了。它歌词写什么？雨水哪顶了？哦，雨水如果再一次的下来呢？啊，雨水哪顶了？嗦瑞咪瑞，哎，请注意一下这个嗦。两条线，收的脚底下两条线，而且有一个点，它不但是低音的，而且它有两条线，它只有1/4拍哦。来，雨水那叮咚，也袂当，so re mi re，so re mi re，so 很短，有没有？来，再来一次。雨水那叮咚，也袂当二瑞哆。拉哆，瑞哆，拉哆，2、3、4，来，刚刚介绍过切分音怎么唱，瑞哆拉，瑞哆拉，瑞哆哦拉，哎，这个我常常呢唱切分音的时候呢，都讲了一个这个什么，哎，三国志的故事，本来应该是瑞哆拉，瑞哆拉，这是什么三连音？就是一拍三连三个平均，那这个就是这个表示什么？刘关张桃园三结义。那有一天呢，张飞呢不听军法，不听两位哥哥的劝，居然在军中喝酒啊，喝酒出大事了，就战败了，然后就打仗就输了。两位哥哥又不能把他杀了啊，这个心爱的弟弟，对不对？但是又恨铁不成钢，所以两位哥哥呢生气了啊。光是那你看这3个人排站都不愿意跟他站在一起，大哥二哥站在一起，把这个张飞呢丢在一边，所以就变成怎样？本来是刘关张，哎，3个人平均站在一条线上，现在变成呢，哎，这个2个人一派，1个人一派，刘关张，刘关张有没有发现？所以这个呢，两头短，中间长，中间这个音要比较长一点。我们要怎么唱？刘关张，刘关张，瑞哆拉，瑞哆拉，瑞哆拉长一点哦，哆拉长一点，然后才唱。瑞哆拉哆2、3，再一次。瑞哆拉哆2、3、4。飞上天，飞的上天，飞的上天，飞的上天，2、3、4，来，前面的这一句来连，雨水那顶落，也袂当飞上天。啊，我们唱到这边呢，主歌就唱完啦。好，既然主歌都唱完了呢，哎，今天这首歌呢，其实我自己也还没有很熟哦，所以副歌明仔有闲再给大家介绍啊。但是咱主歌已经唱完了，对不对？来，我们来把主歌呢整个连起来唱一遍，来，从头，我将心刻你名里来，1、2、3、4。我将心刻你名里真情会小天。哎，我忘了按录音。哎，有已经。哎，我们唱到这边呢，主歌就唱完了啊。这一首歌呢，哎，我自己也刚练，所以也没有很熟啊。那既然很熟，就不应该哎给大家嘎嘎哩哩啦啦，对不对？所以今天只教大家唱主歌，副歌呢，等明天后天呢有空再来给大家介绍啊。瓜破龙怕火，然后大家唔免紧张啊。来，咱先个主歌练好先来。哎，我们现在就把主歌连起来唱来，1、2、3、4。我将心刻你名里真情会小天。你敢知我一生不敢放袂记？我像林海的故里，必上来传开。时间若倒转去，不敢讲分离。
雨水若停落，也袂当飞上天。哎，这样主歌就给大家介绍完毕了。好，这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龙千玉跟柯俊杰的新歌《心刻你名里》这是昨1月16号才首播的新歌，所以今天先介绍给大家主歌感谢大家的支持。好，那我们的这个节目呢，能够我们的影片、我们的频道、我们的影片能够继续的持续的制作呢更好的新歌给大家分享就仰赖大家给我赞助给我支持所以请大家呢，欢迎大家到影片下方的超级感谢给岳云老师抖内。同学问我讲，老师，什么叫做抖内？哎呦，同学拍摄啦，抖内就是赞助啦。你若无甲赞助，我影片做会落去咧，对不吼？当然是唱歌都爱靠大家甲拍谱鼓励，对不对我制作影片就靠大家甲我抖内万事拜托咯今仔日就甲大家主歌介绍到这，明仔后日有时间一定会赶紧甲副歌甲大家介绍出来。今仔日咱就到这，再见，拜拜。